在过年那段期间，由于吴某的负面新闻，导致后期想各种办法去应对，因为太让人崩溃，后期工作人员发了一条朋友圈，直接广为流传。刚开始后期还在一点点的剪辑，这样做看不出来有任何问题。不过这次后期不干了，直接打上马赛克，真实简单粗暴。本来本期白百合回归王牌，对王牌很有可能是和他在一起为情圣案做宣传，谁能想到如今在节目播出时出现的画面中只有白百合一个人。不止综艺节目，他录制的综艺晚会以及他参演的电影电视剧都受到了不小的影响。情圣案撤出春节档，让很多人猜测与他有关。北京卫视春晚更是直接表明播出时不会有他的镜头。